上海90后 P2P 女王卷款亿元逃往美国内幕曝光。近几个月来大陆 P2P 平台集中爆雷，很多投资人血本无归，尤其是一些 P2P 平台负责人出逃，更让事件雪上加霜。9日有自媒体揭露，上海90后 P2P 女王孙星辰卷款 1.3 亿元人民币成功逃往美国的内幕广告。8月9日大陆自媒体上一篇题为刚刚 P2P 女王成功逃往美国，黑幕重重的文章刷爆。网络文章说，7月18日疑似孙星辰公司员工控诉美女老板做套搞庞氏骗局，还发布了她的身份证和护照，重赏寻人启事找老板。有大陆微信公众号消息称，这位女老板名叫孙星辰，经营的是艺术品 P2P， 一直活跃于艺术圈，因为穿着时尚，相貌姣好，路子也在上海 P2P 小圈子里被称为 P2P 女王。消息称，孙星辰协同及夫朱杰豪经营的喜见金融平台仅花了三年，吸空了积累了 1.3 亿人民币的客户储值，然后于7月2日席卷多达数百名出借人钱款潜逃，并带走借款人质押在公司的艺术品，至今下落不明。7月4日上海市公安局静安分局立案调查，初步确定有 1.3 亿元人民币的债务需要偿还。7月8日喜见金融发布公告称，孙星辰、朱杰豪两名实控人失去联系，去向不明。有自媒体披露，根据孙星辰身份证和护照信息显示，他已经逃亡到洛杉矶，时间是7月1日。消息称，孙星辰在2016年和2017年都曾经到过美国，而且都是待了一周左右就回国。最近的一次去美国是2018年7月1日的入境记录，迄今已经一个多月了，仍然没有出境记录。上海 P2P 金融公司的美女老板跑路后，其员工悬赏寻人启事找老板。网络截图资料显示，孙星辰1990年生喜喜网创始人，喜见金融信息服务有限公司董事长，美国俄勒冈大学经济系毕业后，一直致力于提升区域型银行移动金融、普惠金融的工作，在社区银行建设、移动支付、 O2O 商城、全时银行等领域有着深入研究和经验。根据工商信息显示，喜见金融由上海喜见金融信息服务有限公司运营，成立于2014年6月，注册资本为人民币5000万元，法人代表为孙星辰持股 80%， 朱杰豪持股 20%。 由于该公司主要做的是艺术品 P2P 金融业务，因此请到很多名人为其站台，如马未都、陈丹青、叶檀等。孙星辰公司还得到大陆纸媒、电视媒体的各种宣传报道。孙星辰本人还曾接受央视采访，他称跟世界杯中国人赌球成风一样，人固有一死，或重于台上，或轻于鸿毛，不如在有限的人生博他个别墅靠海。知情人爆料，孙星辰的奶奶因这是被气的前几天不幸去世了，他的孩子也无人看管，如今孩子的真实姓名、照片、学校信息都被人曝光。事实上，孙星辰的跑路只是 P2P 跑路老板的冰山一角。7月初，杭州网络投资平台投融家董事常李振军携款近16亿投资款潜逃，至今下落不明。数据显示，仅7月1日到23日，中国大陆就有205家网贷平台爆雷，卷走投资款数千亿人民币，受害人数以万计。在众多事件被揭露的相关讯息中，各地政府高阶领导都曾替跑路者宣传站台，才让百姓误认是可靠的 P2P 平台崩塌，对民间财富的冲击超过股灾，无数家庭将血本无归。有大陆不具名的名博向大纪元表示， P2P 大规模倒闭这是必然的，本身就是一场骗局，实体经济如此艰难， 10% 以上的回报唯有去骗，通过这种方式不断地把老百姓手里的余钱洗劫一空。资深媒体人盛雪也表示，中国 P2P 灾难的实质是中共权贵再一次联手血洗民间人民生存压力巨大，一再挺身似虎，
官宦看清政权末世暴敛民间财富事件在滚雪球，受害者聚众上访抗争暴动，当局维稳镇压，维稳镇压不动，